周瑶，哎，1、2、3。我的眼睛！我的眼睛！我见了！你们千万不要乱动啊！我来想办法。他们俩是出不去的，你别管我了，快走吧！你有办法，你相信我，肯定有办法。大哥，叶天豪，你个狗东西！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！大人，有人出来了。去禀报侯爷。是。你，过来。草民藏海，拜见大人。你怎么会知道皇陵机关的破解之术？修建皇陵的工事是极为保密的，只有当年修建皇陵的工匠才知道。难不成你是他们的后代，想伺机盗墓？大人，小人困惑。您既要找能够活着走出地宫的风水先生，却又质疑他们名不副实，难道您不信风水之说？你少跟我在这儿逞口舌之快，快说，怎么出来的？草民只是破解了地宫中断骨陶的机关，这断骨陶本就罕见，自然是要用特别的方式来排列。这墓道中是用一整兽坐镇，自然是用九星位法来布置机关。那么断骨陶也是依照这样的规律。你竟然懂得九星位法？九星位法是官家修领的秘术，我们民间手艺人不过是懂些皮毛而已，和大人们自然是没有办法相比。草民也只是性命攸关之际胡乱猜中，幸得神婆庇佑罢了。乡间杂学怎么能够和我们正统相比？你那些庞杂学说能触到一点堪舆之术的门道，也算是你幸运。不过，侯爷到。就是你解了墓道的机关。是。过来。草民藏海，拜见侯爷。那你告诉本侯，你可有办法解决太后下葬一事？
有，侯爷，此人来路不明，让他办此事，恐怕有风险。能从墓道出来，就说明他有些本事。你的办法说来听听。回禀侯爷，太后下葬仪式，一场大雨过后，自然能解。为何一定是雨后？镇上坎下为雷水解卦，有险难缓解之意。雷雨俱气，困局自然能解。今日会有雨吗？子说四面环山，形如复利，又正值初夏，南方暖流乘势而来。今日我看见草木湿润，暖流上升，冷气下沉，云雨必定势如万马，自天而下。他说的对吗？今日的确潮湿露重，但无聚气之象。按我们的论法，今天的雨一般一般。申时之前，一定会下雨。青天剑对官家负责，说话要留有余地，不像你们这些旁门左道，为了骗人硬把5成说成10成。不是5成，是10成。这雨今日一定会下。去陵外，请孙公公进来。是。孙公公到。哎呀，你说刚才好好的，眼见到门口了，却下起雨来了。侯爷，听说有人破了皇陵的机关，想必是有些办法了。正说这事儿呢。哦，你说中了，雨已下，你有什么办法解决下葬的难题？回禀侯爷，此难题已有定论，只是草民不敢说。别废话，快说。草民在来此路上睡了一觉，熟睡时，李贵太妃托梦于我，她说，先帝与太后之情感动天地，她愿意成全先帝与太后的合葬之愿。你这乡野村夫，贵太妃怎么会托梦给你？草民方才在墓道中遭遇机关，险象环生，若非李贵太妃庇佑，我又怎么可以毫发无损地走出来？大胆，让他说。但合葬乃风水大事，更何况是皇家陵园，若不顺应天意，轻则先人魂魄不安，重则动摇后代根基，所以需在大雍疆土的东西南北中5个方位常燃明灯，再由皇室子孙守灯7夕49日，方不动摇社稷。国朝300年，历代皇帝皇后驾崩，都要皇室子孙赴京奔丧。贵太妃的意思是，藩王们就不必回京了。是不能回京。为了大雍国祚永存，长明灯必须由皇室子孙亲自掌灯，特别是镇守东方的临淄王，东方青龙位，凡帝后驾崩，青龙位必定不稳，所以更需要临淄王亲自镇守。你说这些，都是贵太妃托梦于你，怎么知道这不是你胡说八道？草民所言句句属实。李贵太妃爱子心切，更是她识大体，不忍皇上为难，自愿搬出成全太后与先帝合葬。她明日午时前便会显灵，侯爷不妨再等等，明日便可见分晓。你让本侯等你，凭什么？就凭你这条贱命？草民的贱命微不足道，但若侯爷没有更好的选择，不妨在草民身上赌一把。
孙公公，您看这事儿，既然是贵太妃托梦了，那我就先回去静候了。若明日真有此事，我会如实禀告皇上，请皇上定夺。劳烦孙公公。知道这太监是什么人吗？回侯爷，是皇上身边的人。不错。不管之前多少风水先生出了多少主意，这孙公公眼皮子都没抬一下。但这次你说的话，他听进去了。知道为何？或许是皇上心中早已有了主意。确实挺聪明。不过说法归说法，本侯看的是结果。侯爷，草民还有一事相求，可否让我进到内殿去？草民也好给李贵太妃回个信儿。内殿岂是你这种人可以随便进出的？带他进去。侯爷，无需多说，我们就看看贵太妃明天会不会显灵吧。跟我来。曲娇，查查他的底。是。这儿就是陵寝了，大的是先帝的棺椁，小的就是李贵太妃的棺椁。你能有幸来这儿瞻仰，就算明儿个死了，这辈子也无憾了。请问大人，为何这主殿里面会如此潮湿啊？哼，地下哪有不潮的呀？少见多怪。看够了没有？还请大人稍等片刻，草民想给贵太妃磕个头，回个话。哼。草民藏海给贵太妃磕头了，谢贵太妃庇佑草民大难不死。磕头都磕错了方向，扰了贵人的清静，你担得起吗？草民已将贵太妃的心愿转达，不负所托。行了，走吧。是。香然尽，5时就过去了。贵太妃再不显灵，你去陪葬吧。请侯爷放心，李贵太妃一定会显灵。
贵太妃的棺椁往前塌了。恭喜皇上，恭喜侯爷！李贵太妃兰心慧性，至善至美，这是在成全先帝与太后的一桩美事啊！多谢贵太妃成全。谢贵太妃成全。谢贵太妃成全。 你替本侯了了皇上一桩心事，你想要什么赏赐？能帮侯爷分忧是草民的本分，不敢要赏赐。既然你不要赏赐，那我就要数数你的罪状了。你该知道，擅改皇家葬制是要杀头的。侯爷。 草民不敢，草民不敢啊！这样吧，本侯恩威并施，先杀了你，再赏你一副上好的棺材和金银陪葬。侯爷，草民是自愿来皇陵的，不是被抓来的。侯爷可知草民为何一定要来？想显示你聪明过人。 但智者不寿，聪明人死得早。草民是想侯爷赏一口饭吃，草民想跟着侯爷侍奉侯爷。想跟随本侯的人多了，凭什么选你？侯爷的大公子在工部为官，公事繁重，草民愿用毕生所学的建筑堪舆之术，为侯爷还有大公子肝脑涂地，鞠躬尽瘁啊！ 侯爷，说，此人来路查明了，温州府生人，8岁父母双亡，流落到江宁府清泉镇，跟着一个木匠营生。前不久一场大火让他流离失所，只能北上寻找出路。于几日前刚到京城。此人留用。 多谢侯爷。去侯府报道，不得有误。侯爷，小人还有一事相求。与草民同行的几人在墓道中不幸殒命，若侯爷能对他们月行抚慰，他们九泉之下定会感恩侯爷的厚德。在下藏海，是新来的幕僚，劳烦通传一声。稍等。你是藏海，在下正是。这是你的衣服和腰牌，收拾好你的行李，明日去后门的摄人府报到。是。 我的好徒儿啊，你这一出手就帮皇上解决了难题。是李贵太妃自愿显灵挪官，这样一来，皇上既得了臣心，又没有失了民心。你让宗亲在武帝首登，正好给了皇上理由；让诸王在封地守孝，特别是临淄王，
林子王要是回京奔丧，只怕会蠢蠢欲动。你从根本上解决了藩王回京作乱的可能。我到现在都想不明白，怎么一场大雨，这李贵太妃的棺椁就塌了呢？快跟师傅说说。这事儿吧，没你想的那么复杂。我刚进灵殿的时候就发现，这地底渗水严重，已经腐蚀了金井还有棺椁，而固定棺椁用的龙山石并没有饱和。如果此时刚好有一块雷击木楔塞进棺椁的下方，改变了棺椁的平衡，再加上一场大雨，地水滋漫，重压之下，这李贵太妃自然就显灵了。哎呀，你可是得了星斗的真传呐！啊！我只是没想到，这朝廷的贪腐之风已经这么严重了，连修皇陵都敢偷工减料。现在被人发现，倒是可以好好修缮一番。贪墨都贪到皇上头上了，别看他们对皇上三跪九叩、山呼万岁，这心里头谋的那都是门户私计。要是父亲还活着，看到如今乌烟瘴气的青天剑，该有多难受啊！无论如何，你这第一步迈得很成功，在平津侯面前大放光彩。怎么了？昨日平津侯把手放在我肩膀上，我这手竟抬不起半分。师傅帮你揉一揉。师傅你轻点啊。来，认真啊。我现在总算明白恩公为什么不让我习武了。这平津侯敢让我离他这么近，他对自己的武功一定极为自信，但他又死死地按住我的肩膀，可见此人有多么的谨慎多疑。他身边有精锐卫兵保护，又时刻贴身穿着金丝软甲，大庸数一数二的高手未必能进他身侧。就算你习武，只怕剑未出鞘就被他杀了。用武力取胜，是为下策。算了，反正如今总算进得侯府，从长计议吧。等进了侯府以后，我再好好摸查一遍，等待时机。有事就到客栈来找我，别漏了行迹。师傅，平时我不在您身边，您都在干什么呀？要是您不是我师傅，您会在哪儿？会做什么呢？我当然有自己的事儿了，要不是陪着你复仇，我逍遥得很呢。我出来的时候，信种师傅跟我说了，恩公和3位师傅的身份都可以来问你。想知道？这顿你请。师傅，我年纪尚轻，囊中羞涩。这我年纪大了，还两手空空的，岂不更可怜啊？拿过来吧。行。可以说了吧？我当然可以告诉你了，不过现在还不是时候。哎，又骗我！银子还我。兵不厌诈，姜还是老的辣。哎，你就是新来的幕僚？在下藏海。啊，我叫慧剑，也是侯府的幕僚，比你早来个2年。从今往后呢，咱们就是同僚了，是吗？不，
哎，我听说你的事儿了啊，本事不小啊，居然能够活着从皇陵里出来，还进了咱们摄人府。今后还有劳会见兄多多照顾了。哎，照顾谈不上啊。不过我跟你说啊，在咱们摄人府里边，太有本事未必是件什么好事情。大概我也关照不了你太久。会见兄真爱说笑。来，跟我来。我给你讲讲这儿的规矩。你刚才进来的那个门，每天卯时开，亥时闭，是专给侯府里边下人们进出的。正门呢是供侯爷和家人进出的。除此之外，只会在逢年过节时开半个时辰。咱们幕僚呢，每日辰时到午时著书立传，未时到酉时论述时政，饭点儿就去东边的厢房吃饭，戌时要做完晚课才可以上床睡觉。大致呢就是这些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哎呀，这些规矩其实都是侯府的长史杨大人定的，其他时辰你可以自行大法，自行安排。不过我每天做完这些事情之后，就已经累得什么都不想做了，倒头就呼呼大睡。你也一样。这杨大人真是用心良苦啊！我带你去书院看看。有劳会见兄。楚兄，侯府里来了青年才俊，是件好事，何必如此惴惴不安？这个藏海我在皇陵里见过，此人聪明谨慎。杨兄，对此人可不能掉以轻心啊！楚兄真是多虑了，他只要能为侯爷分忧，我杨某感恩戴德还来不及，有什么需要顾虑的？太后下葬的难题，你我都没有解决。倒是被一个不知道从哪儿冒出来的藏海给解决了。只要敢冒险，我也能轻易解决。但这事儿必然是8分恶果2分善果，你我这种人没必要。他还年轻，为了日后的荣华富贵，要赌一把也很正常。这么说，他倒有些像年轻时的杨大人。我看此人野心不小，恐怕日后不甘于在杨大人之下哦。侯府真有后生能青出于蓝，我杨征自当旗鼓还乡，退位让贤。不过我听说，此人擅长的是风水堪舆啊。我看你不是替我着急，替你自己着急吧。将军，承让了。伯爷，再来一盘。曲兄，侯府里来了新幕僚，我是摄人府的管事，不去招呼一下，有点说不过去。先走一步。好了，这就是书院了。也就是幕僚们著书的地方啊。杨大人吩咐了，要将侯爷的功绩记录在册。每隔一段时间呢，他就会挑选佳作呈给侯爷。这日后啊，你也要和我们一样的。所有的文章都由杨大人转达，若侯爷要议事，也是如此吗？想什么呢？啊！你要让侯爷面对几十张嘴，叽叽喳喳的议事吗？烦不烦呀？人家杨大人会把议事的条程给布置下来，幕僚们呢各抒己见，哎，他得让人记录下来，把好的呈上去。这不过嘛，这最后啊，侯爷采纳了谁的意见，我们谁都不知道。因为最后统统都变成了杨大人的意见啊！王侯开国，子孙世袭，故称世家。所以这本《侯门记事》起名《庄氏世家》。杨大人，慧姐，先下去吧。是。你就是那位
帮侯爷解决太后下葬难题的风水先生，在下藏海，拜见杨大人。果然是青年才俊，侯爷身边得到如此的人才，是我杨真之福。贵县方才把这里的规矩都跟你说了吧？是。这儿的规矩，比太学、詹师傅的都要大。但你们在这儿养成了规矩，以后到了朝堂之上就不会犯错，才不会给侯爷丢人。杨大人的意思是，幕僚们还有机会进入朝堂议政，在朝为官了。当然啊，侯爷设舍人府就是为国朝选贤举能、提拔栋梁，难不成让你们在这里都虚度光阴吗？不过你们这些读书人知道怎么跟侯爷这个武将打交道吗？一不小心就军令处罚，到时候别说加官进爵，就连小命都可能不保。我不护着你们，谁还能护着你们？还是杨大人思虑周全啊。我为什么让他们在这里编撰装饰世家，就是为了让他们多了解侯爷，知道侯爷的喜好，免得在他面前失了欢心。只要将来时机成熟，我定会引荐他们，得到侯爷的赏识。原来如此，小的受教了。你有惊天伟地之才，今后在侯府定能崭露头角。杨大人，侯爷问起今日是否有一名叫藏海的幕僚前来报道。啊，侯爷什么事？侯爷说让他看看内园的风水。啊，是这样啊，藏海在这儿，赶紧去。是。哦，对了，有一件要紧的事差点忘了。昨日暴雨，祠堂漏水，侯爷命我找人修缮，但祠堂的屋檐斗拱都是老式的法子，我找了一大圈都没找到会这门手艺的工匠。等又落了雨，那祠堂的祖宗牌位又要遭罪了。听说你会堪舆之术，修缮旧宅，不知道会不会？小的对堪舆营造之术略通一二，或许可以帮到杨大人。哎呀，太好了！看今天的天色，恐怕是要下大雨，不知道还来不来得及呢。算了，见侯爷要紧，别耽误正事儿。侯爷要是怪罪下来，我担着就是，怎么也连累不到你的身上。祠堂供奉的都是庄稼先祖，大庸以仁孝治天下，侯爷也是至诚至真之人。我若放任祠堂失修，导致庄稼先祖牌位受损，乃我大失职啊。可是侯爷那边，还请杨大人替小的给侯爷回个话。小的今日恐怕不能替侯爷看园子了。你放心，侯爷跟前我一定替你美言。谢谢杨大人。你没见到平津侯啊？侯府守卫极为森严，平津侯不愧是行务出身。他平生杀戮太多啊，自然也怕别人杀他。我仔细看了日头和云彩，当晚确实会有一场大雨。我若放任不管，下雨祠堂必会有损。到时候他杨真再到平津侯面前谗言几句，
我的处境就很堪忧了。所以我选择退一步，但也错失了良机。这几日，平静侯便再也没有找过我了。国事难期是常态，平静侯贵人多望。第一日他记得你，第二日或许还残留一些印象，到了第三日，他就彻底把你给忘了。杨真太了解他了，知道如果你没有把握住第一次机会，就很难再突围了。恩公说的没有错，杨真这个人表面和善，骨子里虚伪善妒。他牢牢地把持着摄人府，将所有幕僚都笼络在自己手里，给他们画饼充饥，其实把他们一个个的都养成了废人。而我要做的，就是除掉杨真，取代他的位置。哎呀，这已经改来改去多少遍了，什么时候才算完？各位幕僚，把手里的活儿停一下。侯爷今日进宫，皇上赏赐了珍宝玩物，您把东西搬到财库，清点入库。郭恩、任尚、王元培、傅宇文、顾长生，还有藏海。百级龟甲纹琵琶一件，定窑白釉牡丹纹眉瓶一对，金镶宝石玉带2副，早春山水图1幅，宝冠玉带准题坐像1件，腹下缠臂巾2件。长锋剑1柄，玉钩描金龙纹佩2对，和田玉带钩10件，玉叮当手镯10只。杨大人，都已清点完毕，把东西都分门别类的放到博古架上，再仔细的理一遍总库单。是。这和田玉杯怎么少了一只啊？没有吗？哦，加下曲是何意啊？就别问了，就当什么都不知道。杨大人，已经全部记录在册，整理入库了。好，那你们都先回去吧。是。藏海留下。去吧。是。藏海，你留下来
把东西再清点一遍。是，杨大人。我选你，是看中你。这活儿啊，繁重杂碎，但里头的门道很多。其他人做事粗枝大叶，你是个细致的人。只是刚来不久，对府中的事务不熟悉，就从这件事开始，好好锻炼，开开眼界。多谢杨大人。辛苦了。这个人出来之后，给我仔仔细细严查搜身，如有夹带，立刻抓起来。是。收敛眼泪的锋芒，掌心念着危险的渴望，惊涛袖里藏，惊雷无声响，城府深，深不过我目光。谋是我护身的衣裳，阳谋是我纵横的刀枪，用隐忍的狂，稀释道德藏，也不黑，只因为我心滚烫。人心的罗盘莫测，总会有人起起落落。盛夏是我，雨多是我，当夕阳如烈日赤裸，与君共高歌。芒种是我，秋收是我，天下是我。苍生。